大家好，这里是思汉电影趣评社。社长今天给大家介绍的电影是《攻守道》。继10月11日跟李健合唱之后，近日马云如愿和自己的女神王菲对唱了一首《风清扬》，狠狠圆了一把自己的追星梦。由地球最高水平的武术指导三人组袁和平、洪金宝、程晓东指导，史上最强的武打明星吴京、甄子丹、李连杰配合出演的《攻守道》于11月11日正式上映。在片中，你们的马云爸爸一人吊打所有武术大咖。虽然大部分网友都表示没有看懂这部片子，但就优酷都不在他的前面放广告这事就震惊了不少网友。在片中，马云一路吊打各路功夫明星，虽然此片并没有多少剧情发展可言，但监制李连杰在接受采访的时候就曾表示说，这不是一部真正意义上的商业片，该片的目标也并非票房，而其实上是一部体育宣传片。虽然网上也出现了很多针对这部20分钟的短片的种种解读，类似这是阿里巴巴一路走来的历程，马云对国内商业市场发展的看法等等，但绝大多数的网友对此并不买账，甚至有激励的网友认为这只不过是一个给自己起名为风清扬的中二少年逐梦武侠圈的故事。你以为有钱就能够为所欲为了吗？马云就用实际行动回答了，抱歉，有钱真的能为所欲为。一大帮土豪级的巨星来为马云的片子打酱油，帮马云圆梦，我只能真的只能怪贫穷限制了我的想象力。因为有钱人过得很快乐，是的，而且是你根本想象不到的快乐。本片是打着传播中国传统文化，希望通过这部短片向全球展示太极文化旗号上映的。但我认为，如果真的想发扬中国的太极文化，还是踏踏实实的真正的走进人们的生活，了解太极在民间的传承，发现拍一部像《舌尖上的中国》这样的高水平纪录片也许来得更有意义。大家好，这里是思汉电影趣评社。社长今天给大家介绍的电影是《攻守道》。继10月11日跟李健合唱之后，近日马云如愿和自己的女神王菲对唱了一首《风清扬》，狠狠圆了一把自己的追星梦。由地球最高水平的武术指导三人组袁和平、洪金宝、程晓东指导，史上最强的武打明星吴京、甄子丹、李连杰配合出演的《攻守道》于11月11日正式上映。在片中，你们的马云爸爸一人吊打所有武术大咖。虽然大部分网友都表示没有看懂这部片子，但就优酷都不在他的前面放广告这事就震惊了不少网友。在片中，马云一路吊打各路功夫明星，虽然此片并没有多少剧情发展可言，但监制李连杰在接受采访的时候就曾表示说，这不是一部真正意义上的商业片，该片的目标也并非票房，而其实上